2声，很大声。嗯，嘿嘿，也是2声，嘿嘿，2声，一排的，嗯。起来，这只哈，这边有1声啊，小声一点啊。啊，髋关节都跳走了，稍微痛痛的，看你的髋关节，你有听到吗？敲一下，髋关节跳走了，哭得好大声，很大声啊。哦，好，髋关节这边嘛，髋关节在这里啊，这个大转子，这是骨盆，这骨盆，这髋关节，有声音吗？有，很大声哦。哦，还有你看这里，也是，好，会酸酸的啊、对，很酸哦。好，放松，你有听到吗？3声，好，来换边。这边有1声，好，躺好。这里肩关节也有，跳走。换边。哦，看，这个肩关节也有声音，也是跳走的，这样把它卡回去啊，好的，拉手指小是正常的，2声，1声。